大家好，现在呢进行了这个树林南港城哈的另一个范围的一个调查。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哈，这边左手边的地方是这个树林吊车场，那右手边呢，也就是南港城，哦，树林南港城的分布范围哦，还蛮广的哦，竟然分布到这里。可是这一条路我其实走很多次了啦，然后这边的山壁呢，基本上大部分都是土啊，哪有什么岩石啊，顶多就是硬化土块而已啊。所以在这一带我基本上从来没有发现过化石啊，所以呢这一段旅程呢就来好好的探一下嘛。哦，既然地质图说这边是南港城，我们就来研究一下哦，看看有没有化石的一个迹象哦，可以发现。这边都是竹子啊，所以看不到什么母岩。然后刚才发现那边有木哈，有两个木，那没有迁走，有政府有做公告，那详细什么我就不去看了，因为没有我的事，然后不要去管人家的事情这样。然后这边都是竹林，看不到什么母岩啊，所以这里是南港城吗？好神奇哈，真的很神奇啊，这边怎么会是南港城呢？然后这个照理讲是这个路应该是要种公家的东西啦，怎么会都种成这个居民自己跑来种菜，往这边种辣椒。然后这个左手边的树林吊车场，我以前有拍一集啊，晚上夜游的时候走来这里，这边哦经常会有一只狗在那边守着，有时候它会叫。然后这边都是土啊，没有什么东西，然后那个有点像岩块，但我远远这边看没什么东西的，没看到化石，我是怕那只狗跑出来了，所以就不过去了。我们继续往前面走，基本上右手边这边山区了，据说是南港城，或者说其实这边这一条路应该就是地底下都算是南港城范围。然后这个南港城就是没有岩块啊，我所谓岩块是那种比较硬的哈，灰灰灰灰的那种岩块，不是土块哦。这一带的基本上好像看起来比较像土块，不然就是沙土啊，所以很麻烦。难怪我这一条走很多次，其实都没有发现过有所谓的化石。你看那么乱，其实这里讲这是给人家走的啊，之后没有政府没有在维护，就变这样。居民就自己随便种菜了，然后环境还有点脏乱这样。好了，这边山壁呢有裸露，可以来观察观察。很惨啊，基本上都是土块。不过土块中，那不是，那是水泥块，好惨哦。哎呦！发现一个东西了，这个典型的哈，南港城的这种水泥色、青灰色的一个砂岩，这种就有机会了。你如果说这样是南港城，我还比较相信。这个虽然没有像这种那么硬，但是这个也是南港城的砂岩哈一个特色之一。然后这种东西有时候呢，它有机会有化石。这不是，可是呢很奇怪，为什么很奇怪？因为这边看起来都是土啦，那你如果说呢要有刚才那种这种，等一下，这个你如果说要这种的话，照理讲是应该有个大母岩或一片山壁上面整片都是这样啊，这样的母岩啊，可是竟然没有啊。看一下，其实这样就对了哈。这个，哎呦，帅哦！发现化石了，哇，美败，有没有？贝类化石，贝类化石，南港城砂岩，这样就对了。因为你既然标南港城，它没有化石是比较奇怪的哈。被我找到了哦，有化石。如果有海胆就更好了。
贝类化石啦，可是没有用啊，都是碎碎的哈，碎碎的杂化。哎呦，帅哦，又一块大母岩，这种母岩上面有没有贝类化石？贝类化石，都是化石，没看到海胆，有点失望。这也是，哦，这也是化石。有没有青灰色的？这个还不够硬，还有更硬的。不过这样，这个岩块就对了。这是南港城的母岩，没有像样的东西呀，啊。然后再来就是说，都是土啊，所以这个是哪里来的？要找到这种地层整片都是的哈，才有帮助。可能这边以前哈，这里以前在开路的时候，整个山壁哈，都有在做这个怎么讲挡土墙，有没有？就挡土墙，人工的，人工挡土墙这样，哇，一直坐上去，一直坐上去，所以这整个山壁是被铲开的。啊，哦，这个不是啊，这人工的废石啊，超讨厌的。哎呦，那边怎么铁架？哦，铁架一直上去。没错，哦，这里以前有这个有铁架那个阶梯，这样一直上去，上去，看到没有？哦，那应该是通往那边的，可是这个铁架都已经倒掉了。代表这边山壁以前都是被挖过的啦，开路的时候都挖过了，那原始地层可能被这边土石覆盖掉了。哎呦，这是原始地层哦，原始的哦，可是目前没看到什么化石的迹象。超级惨的啦，然后这个地方呢，这里就树林吊车场哦，树林吊车场，从这边进去呢可以上山，上山也可以去探索。那我们这边简单聊一下吧，哈，聊一下吉登型海胆的故事。